你修个车10分钟不到，居然要我100块钱，你是不是穷疯了？啥钱都赚。不是，我来之前咱们是电话里说好的吗？你这产业园离市区太远了，我过来给你救援一趟最少要100，你答应了我才来的，你现在这是什么意思吗？是，那是因为我不知道情况，谁知道你一来10分钟都不到就修好了，这么短时间，肯定不能按照原先答应的100块钱给你。要我说，配件都没换，给你20都算多了。不是，大姐，我就纳闷了，修车修得快还成毛病了？这100块钱里边，大部分是我跑这么远的误工费。你要觉得不行，你当时就可以告诉我不来吧。你给我打电话，那证明你是信任我吗？对，我就是信任你才被你坑了。就10分钟的事，你要我100块钱，哪有这么贵？你别以为我不懂。我上次去一个修车厂，人家给我调一下就解决了，1分钱没收。不是，大姐，你就这么说有搞笑了吧？这不一样的情况能放一块比吗？有可比性吗？同样修车咋没有可比性？要我说，就你这服务态度，我能给你钱就不错了，就20块，你爱要不要？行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别后悔就行。你干嘛？干嘛？钱我不要你的了，你这车我给你恢复故障。哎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对待你这种言而无信的人，我这已经算客气了。哎，我钱包都找不到了，是不是你刚才车里面检查给我拿走了？你手脚就不干净。我真服了。来，你看看是不是我拿的。如果你认为是我偷的，你现在就报警。这到处都是监控，我可不怕你这事儿。没在箱子里，就是你藏起来了。你偷人钱包，你还有理了？别在这磨叽，有废话的功夫你就报警去。你要不愿意报，我报。等等，你先把电话放下，我钱包找着了，在后备箱呢。哼，真巧啊！我这电话刚要拨过去，你就找着了。你是不是想诬陷我呀？你别血口喷人，你修车乱要价，我还没给你算清呢。哼，我有啥跟你算的？行了，你钱包也找着了，我可走了。不行啊，你又把我车给弄坏了，我还走不了呢。这是你应得的。我一会儿就把你这个情况发到全市的修车群里去。你看看你这种言而无信的行为，有谁家会跑10几公里来给你修车？你别，我给你100块钱，你再给我修好行不行？200，先给钱，我就给你修。要我说，你这黑心钱赚的真轻松，几分钟不到200块就到手。你呀，还是在这抛锚待着呗，你这钱我还不赚了呢。你一个臭修车，真